我这冰箱的一只鸡呀，放了好久了，总是想不起吃，但是吃的时候又到外面买新鲜的。我们朋友给我给的一只土鸡，鸡挺好，我今天来把它炒着吃了，就类似大盘鸡的那种，上面再糊一个花卷，来个一锅出的那一种。有大骨头的地方给它剁一下，都是小。这个鸡虽然冻了很久了，颜色还是看着挺好的。这么好的肉炒着吃，我就不炒水了。现在锅热了，倒点油，我们开始炒。先来炒糖色。很多姐妹说我炒的发苦，那就是炒过了，要么就是火候不够会发甜哈，所以一定要全程小火，小火炒这上面冒泡，这样子枣红色。这个时候快速的放入鸡肉，现在慢慢的炒，给它多炒一会儿，再多炒一会儿，把水分炒干。现在放入大的这种调料，我把用的调料打到公屏上哈，放点葱姜，多来一点干辣椒，少来一点红烧酱油，一点生抽提鲜，再来继续翻炒。这个时候你就闻到花椒和干辣椒的香味儿。特别的香，再加上开水，盐我喜欢早一点加，这样入味一点。盖上盖子把肉冻熟，现在让鸡肉冻着，我来发点面做花卷。今天来做300克面粉，来2克酵母粉，5克白糖，用180毫升的温水来和面，边倒边搅拌。现在搅拌成这种大面絮状，下手揉，给它揉到一起了，放到揉面垫上。因为我要做一次性洗发的，给它多揉一会儿滑，整理一下，撒上面粉。按压一下，先用擀面杖轻轻的推一下，4个脚擀，上下擀，再左右擀，一个长方形面片就好了。上面淋上一层熟油，先来把油涂抹均匀，撒上一层香豆粉，这个也可以撒成椒盐哈，自己怎么喜欢吃怎么做就行了。还是用刮板给它刮均匀，少少的撒一点干面粉，这么给它折起来，折到最中间哈，再把上面折下来，切成大小均匀的剂子，2个摞起来。用筷子给它中间压一下，2个手稍微往朝里抻一下，然后给它扭一下，这一个花卷的比配就做好了。全部做好，给它盖个保鲜膜。这么热的天醒20分钟就行了。现在来泡个海带丝，拌个凉菜。我一直吃的这个压缩海带丝，吃的时候给它来一片，加温水，温开水给它泡上20分钟。在这边水开了，放一点点食用碱，来烫一下豆皮儿，再放入这个豆皮儿，不要放太多，稍微放一点点给它烫一下，烫个10几秒给它捞出来。把泡好的海带丝也烫一下，烫一下它的口感会更好一点。你看，一片泡了这么多，烫2分钟给它捞出来。先把这个豆皮给它切一下，豆皮放点食用碱烫一下，它就吃着更软一些，没有那么硬。和海带丝放一起，再来搭配一点胡萝卜丝，打好的蒜末多来一点，葱花、干辣椒，再淋上热热的油，热来一点生抽、陈醋。盐、松香丝，喜欢吃辣还可以来点辣椒油、香菜。每次拌这个凉菜我都流口水了，看好香呀！我忍不住现在尝一口。凉拌海带丝真的是夏天必不可少的，吃着太爽口了。你看它是清爽解腻又好吃呀。鸡肉终于冻好了，因为我的是老母鸡嘛，冻的时间特别长。再来放上醒好的花卷，刚刚好。盖上盖子，再来焖个15分钟。今天喝的来做个火龙果奶昔，把火龙果切一下，要多半个就可以了。再来1根香蕉放到里面，来2包酸奶，盖上盖子，开启果蔬功能。我这个花卷时间也到了，哇，特别的软，下面还裹了一层鸡肉的汤汁，满满的都是香豆腐的香味，软软的，又是家常的味道呀。鸡肉我们来点粉条，红烧酱油。再来焖个3分钟，出锅前来的青红椒、蒜末，你就看看这香不香？泡了粉条，太香了，看着。出锅，今天这个鸡炒的是干香干香的，裹满了酱汁的粉条比肉还香，姐妹们一定要安排起来。奶昔2分钟就打好了，现在给它倒出来，哇，奶香丝滑的火龙果奶昔。我家孩子的还要放2块冰块，切好的火龙果丁，来一点绿叶点缀一下。你看仪式感满满的，这么一杯到外面得卖多少钱呀？其实自己在家轻松就搞定了，最主要是没有任何的添加，吃着也放心。好了，快来吃饭。来了，放筷子。帮我热热。没有，你要开吗？哇，今天这个糖色炒的好。冰的，冰的喝的时候好，但喝完就胃不舒服。